大家好，我是连，我是魏魏。我们现在在昆明火车站。昆明火车站，我这里有回声。OK。喜欢我们记得按喜欢，然后也要按小铃铛。IG 跟 FB 也要继续追踪哦。为什么我们在这里呢？因为我们要去丽江，然后呢，昆明到丽江其实有3种方式，一个是飞机，一个是火车，一个是大巴。然后飞机比较贵，而且这边的飞机超可怕。我之前坐过一次昆明飞丽江是这样飞的。我个人是不怕啦。所以母汤。然后第2个火车，我觉得是最棒的，你睡一觉就到了。然后大巴的话，好像因为比较颠簸，所以我们就没有选择。所以这一次是要体验一下从昆明坐过夜的火车去丽江。我们很久以前去黄山的时候有搭过硬卧，大概也是搭8个小时左右吧，睡觉起来就会到。对，但是那时候经过那个软卧的包厢的时候，觉得哇，好高级，有什么样的人睡得起这种包厢？就是我们。我大概看了一下，就这一趟昆明到丽江大概10个小时的火车，软卧要210块，然后硬卧140块，其实还是有价差的。但是我其实对软卧没有什么概念，我是听我朋友说很舒服。我们等一下就知道到底有多舒服。带大家去看看。认真看了一下车票，竟然写着新空调软卧，听起来就很厉害的样子。新空调软卧。我们今天其实是中午从家里出门，然后坐了个飞机来到昆明，然后现在是晚上10点半，但我们的车11点半才开，真的很累，舟车劳顿，然后待会还要10个多小时，就是不能洗澡。所以我觉得大家如果要来体验卧铺，或者是有一个很长途的旅行的话，一定要放过自己，就是穿尽量舒服的衣服。暂停一下，我觉得你很适合，因为你就是不爱洗澡的人啊。没有，如果你现在给我一个浴室，我也是会洗澡的，只不过现在没有浴室，我不能洗澡。唉，真可惜。然后像我基本上今天就穿着睡衣出门，就是一件很宽松的 Dobby Free， 然后再来是 legging， 然后袜子跟布鞋。基本上就是一个睡衣，上了车可以直接睡觉。我觉得女生比较需要就是注意啦，因为男生都蛮像睡衣的。现在差不多11点，可以检票了。大家都好快就来这边排队了，是为什么呢？想睡觉啊。好怀念哦！上一次我们就是坐这个绿皮火车，这个硬卧。绿色的吗？我记得是绿色的。我以为这是我第一次见到绿皮火车哎。我给大家看一下硬卧。其实硬卧条件也没有说真的是硬卧啦，它其实还有一层软垫。对，而且它也不会说非常挤，就是一个包厢是6个嘛，然后软卧是一个包厢4个。我觉得学生出游的话，真的硬卧其实还可以，就是骨头 OK 的话就 OK。对，而且如果你是5、6个人，那住硬卧就再适合不过了，你还可以一起吃瓜子，一起打牌聊天。麻将。如何？有点烟味。灯哦。其实床还是蛮大的。这个应该算是手机置物柜吧，就可以放。头顶那个是什么？这个吗？微微现在要表演爬楼梯上2楼。我之前也是住过宿舍，但我没有住过这么哈口的宿舍，就一个坎而已。我看看能不能跟那个放到这儿。你先进去没关系，你放到这里来干嘛？你先到那边。是不是很灵活？但这个上铺真的，我觉得50、60岁的人应该就不能坐了，不小心摔下来怎么办？对吧？说不定人家4肢灵活比你厉害多。就嘿，这里是上铺。就是差不多的摆设，然后有床跟棉被，也是一样有这个就是置物的地方，这个有点坏了，然后也有床头灯，在门上面还有一个空间可以放东西，还蛮干净的，就是可以放一点小的行李箱什么的。上面的空间也不会太小，就是人可以好好的坐着。之前坐硬卧的时候好像要稍微弯着腰一点，所以这一点我觉得蛮好的，空间感还是够的。我现在到上层加入魏魏的派对了。
这边空间是不是真的蛮好的？是可以停止要感。对对，我觉得少一层其实差很多。对，因为之前硬卧其实没有办法，就是这么挺直，大概要这样子，就是箍着身体讲话。那现在还没发车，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为了这一次软卧都带了什么准备。你看我的超级包包。首先呢，满满的零食，有我的最爱益美巧克力丝，还有小鸡面，这整个都是哦。然后还有第2层带了很多卫生纸，因为这边毕竟不是饭店嘛，所以说最好这种必需品都要自己带。再来是眼罩，我觉得这个东西超重要的，就是在你在这种没有办法控制自己睡眠环境的状况下，就是要努力让自己睡得最好。再来是水，哦，这样有用。我觉得它这个小空间其实蛮好的。对，而且它不是就是直接平的，这样你起来可能会撞到，它是有点斜面。就是你撞到它会往上推，所以其实。再来是我觉得很厉害的。一次性床上用品，这是我某一次跟我朋友聊天的时候，他说你做这种硬卧软卧，因为这边的床具可能不是那么的干净，所以你就可以买一套这个，然后也可以回收再继续用个2、3次，我觉得还蛮好的，推荐大家。给脸脸也买了一个，谢谢。再来是拖鞋，再来是就是饭店系列的东西，牙刷。牙刷真的很重要。对，就是你没有牙刷的话，你在这边就再见了。可是带自己的牙刷又很怕就是弄丢啊或什么。哎，我靠，什么东西？臭掉的耳塞吗？不是，什么东西破了？炸了！大型灾难现场！我靠！我这个整理行李零失手的人现在是在干嘛？顺便跟大家讲一下戴耳塞，这也是让自己睡觉好的一个秘诀。我靠！我要先整理一下。在我在拯救他包包的同时，跟大家分享一个小插曲，就是今天我们拿了票，很开心的进站的时候，被那个验票口的人说：“哦，你这票是明天的。”我们看都吓傻，吓到漏尿。然后赶快紧急去换票，还好还有票。换完之后他就说位置没有办法换在一起，那就没关系嘛，因为重点是大家上车，有没有大家一起就是其次了。上车之后就开始找人家换位置嘛，然后发现不只是我们，整台车大概有一半的人都在换位置，就是感觉大家换位置的需求还是蛮高的。好，故事讲完了，我们还是没有请完，默默的就开车了，要开始10个小时的旅程了。关起门来还有个镜子哦。还好，蛮可爱的。带大家看一下软卧的这个洗脸室，早上的时候就有很多人在这边盥洗，其实空间还不错啦。有3个洗手台。现在带大家来看厕所，我是第一个用这个厕所的人哦，因为他在上车的时候会把厕所先锁起来，然后检查过有消毒之后才会开放给大家使用。然后其实还是蛮大的，还有附卫生纸、垃圾桶。就是那种传统的火车的那种厕所嘛，我觉得能用就好了，不要要求太多了。12点多，洗睡衣，要去刷牙啦。我还没有看过浴室，不算浴室对吧？洗脸室，那就叫洗脸室。我觉得软卧的条件比硬卧好很多哎。对。我记得之前在硬卧就基本上你就在那种火车的厕所里面要完成这一些事情。这边还能就是有吗？我记得也是有洗手台啊。没有啊。我记得有，底下留言，底下留言。我记得没有。我已经好了。我还要卸妆，但是就不表演给大家看，又不是什么挑战赛。明天见。早安，睡了一觉，我们现在到了丽江上一个火车站，然后这边要停20分钟。我们这整个晚上都一直不停地在走走停停，最久的停一次好像还停了40分钟。哈，是4个小时。哦，4个小时吗？3、4个小时。从现在开始微微不露脸了。半夜的时候有一次醒来，然后去问蹲在车厢旁边抽烟的那个车长大姐，我跟她说：“哎，为什么我们这站停这么久啊？是怕太快到丽江吗？”就说对。所以我们就停在那边停了3、4个小时。对，就是为了故意让大家睡觉睡饱一点，所以他就故意停很久，不然正常在丽江可能就是可能4、5个小时吧，我在猜。但是我觉得他停的时候比较好睡。对，因为他在开的时候是那种。
噔这样开，就很容易就醒来。小鸡面试官，快乐，果然零食是必须。到了，到了。这里。我们到了。其实睡饱也是有饱啦，但是说困还是有一点点困啊。因为你的睡是就是断断续续的。对，不过还是蛮好玩的啦。睡一觉终于到丽江了，期待接下来行程。那我们就回程再见，回程再见。好的，回程并没有什么不一样，一模一样。因为回程真的没什么好讲的，所以我们决定来给大家就是总结一下坐卧铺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地方。第一点，请一定要提前上网订票，这样不但可以确定你有票，而且还可以确保你们两个是在一起的。不然如果2个人在不同位置的话，要换其实也蛮麻烦。对，而且不要不信邪，真的会有人买不到票。今天就看到很多。第二点就是一定要带一次性的用品，一次性的拖鞋，一次性的床具，一次性的很多东西啊。反正你想一想你在饭店会看到什么，你最好都带着。第3点，插头转接器，因为一个包厢里面只有1个插头，但有4个人，所以这个时候一定要用插头转接器，大家才可以充到电。你就会成为这个包厢的神。第4点，耳罩跟耳塞跟眼睛都用什么东西塞？反正就是因为你在这种公共区域睡觉嘛，所以说没有办法很好的睡眠品质，所以最好自己戴耳塞跟眼罩，就是让自己更好入睡。第5点，最好可以提前洗漱，最好是在候车的时候就完成了刷牙、洗脸这些步骤，或是卸妆，因为你上车的时候跟别人抢那个小空间，而且你还要蹲马步，你知道那有多难吗？会蛮蹲麻烦的。马步跟卸妆。好啦，今天影片就到这里了，这应该会是我们云南之行的第1支影片。那之后会有很多我们在丽江还有泸沽湖的 vlog， 所以大家敬请期待。那我们下期影片再见喽，你终于进步了，拜拜，拜拜。我要知道这2道就是必点的，不点你跟没来过云南没什么两样。是，那今天让连连来试吃一下古镇里面的各种鲜花饼。为说文解字时间，地平线，然后这个是雨，然后这个是开心。